Hello，大家好。这2天又下雨了啊，现在还下着小雨。然后，牛哥说带我过去看看那个葡萄熟了没。去年我们搬过来的时候就都摘没了哈。今年去看一下，我们去雨中漫步，浪漫一下。葡萄眼里见啊。走啦。下了。出发！好大的樟树，大家看看这红色的是什么？这什么东西？好多呀！看，刚刚看到那个红色的，我不认识啊，不知道朋友们认不认识？我问了一下当地的一个老大爷，这老大爷说我也不认识，我见过。但我不知道是什么玩意儿，肯定不是啊，怎么可能？再去看一下，然后他也要再看一下，再去看了之后再来告诉我。蛤蟆蛋。对，蛤蟆蛋啊！那大爷是看了一眼，他说蛤蟆蛋。到园要到了啊，给你们看看，快！包住了，快了。没有人。下不去了。下不去。都难受了。突然溜达季节没到，还没熟，然后也没人在这看起这个刚多高。那感觉我以为是草呢。看看溜达溜达还是有好处的，发现了好东西。看看大家看看这是什么？什么果实？是啊，那里还有结了很多哟。那里还有那下了大雨。这边还有一颗。要下去吗？哇，很滑。哇，那边好像就捡了个球呢，吓我一跳。一个篮球。下雨喽，赶紧回家。赶紧回家。下雨了，刚出来没一会儿。半个小时，真的就给我们半个小时。赶紧走。今天视频就拍这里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